你们家为什么会被邻居投诉？因为夜里俺媳妇儿那呼噜打了老黑。那他们怎么说的？有的说俺家夜里吹响气，有的说俺家夜里装修，还有个邻居说俺家有个泰森半夜跟那儿扩小鸡子的。厉害！那你跟邻居解释呀。我解释了。我就说我也是个受害者呀，我结婚这些年我就没有睡过觉啊。那怎么解决啊？我满楼的业主当门鼓捣到一块儿，抓阄学出了一个绝招。什么绝招啊？先去识货上搜索大葫芦，买个带进耳机，晚上睡觉带着放重金属摇滚，去压着那葫芦声。数码外设都还在搞活动，你听这个不是更吵吗？那不一样，重金属是持续的。俺媳妇大葫芦是呵一笑，通下人准。那你们效果怎么样？自从我们大家半夜听上重金属，满楼楼乡睡得给家伙死猪样了。怪了，那恭喜你们解决矛盾。不客气。顺便问一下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俺家卖耳机。呀，不是你想关机，你这句给我掐了。